環球大戰線深入世界最前線，全球各地的觀眾朋友，大家好，我是葉思敏。今天的大主題，我們會來關心伊朗反將川普一軍，尤其是今天要特別關心到了荷姆茲海峽變成了全球的人質的籌碼。美軍的部分現在面臨的問題是彈藥已經燒光了，連亞洲的這一些戰備都被抽走了。另外一方面，今天也會關心到的是3個國家，包括沙烏地阿拉伯、土耳其跟巴基斯坦組成的中東小北約，代表中國大陸現在成為最後的贏家嗎？今天會做深度的剖析。先歡迎在場來賓，前國安會副秘書長楊永明楊老師。思敏好，各位朋友好。時事評論員李義修。思敏好，大家好。前海軍艦長呂禮士艦長。主持人好，各位觀眾大家好。好，觀眾朋友，今天節目開始前，記得幫我們節目按讚了。希望跟我互動一樣，寫下思敏你在哪一個城市收看，趕快的幫我們按下加入鍵，成為環球大戰線這個頻道的戰友。把它再次提醒，趕快按加入鍵哦。好，今天的每一戰士，趕快來關心。這一次伊朗是真的抓到了美國的軟肋了嗎？今天要來關心到，現在華府頭痛的恐怕已經不是來自於伊朗的飛彈，來自於伊朗的無人機了，而是荷姆茲這張王牌。而且呢，有一點很有趣的是，伊朗現在打的牌哦，是不是類似於川普最擅長的，也就是極限施壓？為什麼這麼說呢？我們先來看到哦，這個是最新消息。現在在荷姆茲海峽這邊呢，累積了大量的商船，而且呢，還有千名的船員，他們現在呢都被困在波斯灣的海上哦。他們怎麼形容自己的處境？就像是被關在監獄裡面，現在他們就在這個海上晃啊晃啊，動彈不得哦。航運公司也因為這個安全的風險，所以已經大幅降低了在荷姆茲這邊的航行。更狠的是，伊朗現在不是只是單純說，我不讓你過荷姆茲海峽，而且呢還趁勢追擊，一共對美方提出了6大非常非常強硬的條件。好，我們來稍微看一下他提出來的條件，包括美軍要完全的撤出波灣哦，未來不可以再看到美軍了，還要求賠償凍結對於伊朗的資產，還有解除部分制裁，而且呢，美國軍艦未來完全不能夠在這邊做航行哦。華爾街日報說呢，主要的原因伊朗敢開，就是因為他看到了一個戰略的機會哦。如果能趁勢這個時候把美國給從這個地區趕出去的話，也代表美軍在波斯灣的勢力已經開始的完全往外推了。那麼另外一方面，我們來看到有趣的一點是來自於美聯社最新報道，有關於荷姆茲的這個議題，他是這樣說的：相傳荷姆茲海峽得名於古波斯的先教一位神祇，注定在跟敵人交手9000年後就會取得勝利。那這個我們看到美聯社就形容說，他覺得伊朗其實很相信這樣子的一個神話哦，並且他說這一場較勁不必再經歷了漫長的等待，現在已經把川普給逼到死角了。好，有關於伊朗開出的這6大條件，還有關於這個古波斯的一個神祇說的一個預言，義修怎麼看？然後伊朗現在是不是在做一個極限的施壓？對於美方來說，是因為大家知道這個波斯文明哦，這個最早可以追溯到6500年前的埃蘭古文明。那埃蘭古文明到今天，那如果說9000年後即將勝利的話，雖然先教不是在埃蘭時期產生，因為這個埃蘭古文明主要是來自這個兩河流域，算是它這個外溢上的一個文明。它在這個兩河後來匯入的是叫做阿拉伯河嘛，就幼發拉底河、底格里斯河。匯入這個阿拉伯河，我們說這個阿拉伯河流域或者兩河流域，它這個支流就是埃蘭文明是從伊朗高原流下來的，所以這個是伊朗文明的核心。所以伊朗人呢，他對於自己的文化自信、歷史自信，那個是一點都不輸給我們中華民族的。對於這個伊朗人來講呢，漫長而悠久的歷史，正是他們今天立足於整個複雜中東環境最根本且最強健的一個內核。我們要知道，伊朗它有一個很特殊的性質是，它是中東地區真正意義上，除了以色列之外，唯一具有現代化屬性的國家。另外一個可能土耳其可以算是0.75個吧，因為凱末爾的改革不能說完全的成功，但是呢，因為土耳其又是跨歐亞的，所以如果我們真的純做這個中東這一些國家的話，以色列絕對是個現代化國家。那另外一個就是這個伊朗，那伊朗這個的現代化是在1960、70年代，尤其是在巴勒維王朝後期。它這高速的工業化，所以它基本上有全工業的品項，除了这個比較先進的芯片產業之外，它其實大部分都有，因此它有很強的可消耗性。之前我們在節目裡面分享過，在伊朗的話，它為什麼會越打
它反而呢，它的恢復力比美國還來得好，因為美國在1991年12月25號，也就是蘇聯轟然倒塌之後，它經歷過一輪非常強大的全球化。這個強勢的全球化，美國以全世界為藍本來分配它的每一個這個包含工業啊，它的金融政府怎麼去掌控。但實體上就是美國本土反而脫實向虛，它的工業反而弱化了。所以今天我們看到美國的工業呢，反而在整個它的這個國家的這個 GDP 佔比裡面是不到一半的。雖然我們一直認為美國是個工業的強國，所以這就出現一個很弔詭的模式：就伊朗的工業雖然沒那麼先進，但它管用，而且呢量大管飽。基本上伊朗的所有工業類的品項，它的原材料大多數來說都不是很稀缺，除了鋁土之外。但因為鋁土這個東西，它也可以從隔壁鄰國去進口等等的。所以在伊朗隔壁，如果經濟比較弱的國家呢，都大量進口伊朗的這些產品這就是伊朗消耗的底氣啊，包含伊拉克啊，包含巴基斯坦。為什麼巴基斯坦跟伊朗這麼好？它有5個口岸，都是大量進口伊朗的這一些相關的，不是只是大宗原物料，比如說天然氣、石油，而是很多的工業類的品項，像是這個什麼彩鋼瓦這類的。所以我們可以看到說，伊朗為什麼在這個預言裡面他非常的自信呢？因為這個預言的原型是剛才主持人說的一部分，我就把後半段給補上吧。因為大家知道這個善神在仙教裡面的傳說就是善神阿羅哈馬茲達他跟惡神這個的鬥爭惡神叫做歐爾穆茲德的鬥爭，經過9000年之後漫長的鬥爭，最終善神會戰勝惡神，他這個概念是這樣，所以他有那個自信，就覺得說，只要時間拖得夠久，我們終將獲得最大勝利。其實伊朗歷史就是這樣，伊朗歷史是非常非常曲折的，因為從波斯人他3番2次被滅國啊，他是最早的跨歐亞的這個大帝國嘛，因為他最早跨到了希臘半島，然後跟這個當時的斯巴達有沒有？斯巴達這個溫泉關之役，斯巴達戰死，再來雅典打敗了這個。一看到雅典，他最後打敗了這個就是波斯古帝國。然後後來呢，我們看亞歷山大大帝一波流就把波斯帝國給端了。大流士被自己人給背叛，這是不是跟今天的伊朗也很像？為什麼這個我們可以看到老哈梅內伊，他是被誰給背叛？一定是被他內部的人給背叛，所以他一鍋端了80幾個將領全死了嘛。可是即便在這樣，波斯帝國起而又弱，弱而又起，不斷的在上下，但是它依然延續到今天。我想這個意志絕對不是美國人可以掌控的。所以，因此我們可以看到，美國現在最大的問題是什麼？剛才講到第一 part， 從現代而言，伊朗的軍事工業反而適合打持久戰，而美國的軍事工業昂貴且要全世界調集，它反而消耗。然後第二個，從歷史文化的角度來說，美國在這個什麼波斯悠久歷史面前，那都不叫小弟弟的，那簡直就是小奈米啊！就是看都看不到，他才250剛剛過而已。因為伊朗送個尾數給他都贏他。所以這個是第2個點。那第3個點，現在美國很現實的問題是，他大量調動各種軍需物資前往到中東這個地方，可是最大的問題是，它的關鍵物項消耗太甚，無法補充。最近啊，這個最大的受害者是誰呢？就是遠在北邊的澤連斯基啊。最近基輔幾輪是每個月3輪以上的大型的轟炸，各種極音速飛彈、超高音速飛彈，然後這個無人機攔截率非常非常低。為什麼？澤連斯基甚至出來講這個演講，他說不應該把愛國者飛彈放在倉庫裡，其實不是放在倉庫裡。我親愛的澤勝，其實是被美國人調到中東去，但即便這樣，攔截的比例還是不夠。而且伊朗經過幾輪，他把這些發射架的出入口，因為其實發射架沒有受傷嘛，它是那個穴道出入口被炸癱了，又拉出來繼續的發射。而且我們也看到打擊的這個面向不斷在改變。所以簡單來講現在的這個狀況看起來情勢真的逐步的倒向伊朗，所以也難怪這個美聯社會引用了這個先教古老的預言，在9000年後伊朗終將勝利。那如果從古埃蘭來算起的話，在2500年。伊朗可以鬥爭到美國的10倍歷史啊！好，這一方面我們看到這個伊朗它在工業上面可以打持久戰的這個能力那另外一方面確實現在看到美軍在工業上面，尤其是武器上面的彈藥的短缺問題已經越來越嚴重了。那麼我們也特別來關心到是，主要是因為呢大量消耗美軍的武器，包括這些高精準型的武器，還有防空攔截彈，
甚至呢，剛剛如義修幫我們看到了，美國現在呢也把亞洲跟歐洲的這些戰備武器給運到中東地區去了。那包括呢細節的部分來看到，五角大廈從亞洲、歐洲調動了軍艦、軍機、防空部隊，還有呢從亞洲這邊調了長程打擊的這一些戰斧巡弋飛彈。再來就是甚至是南韓一共是調了數百枚的先進防空攔截彈，導致南韓美軍現在的部分防空戰術的監視能力都因此受到影響。那現在怎麼辦呢？川普很緊張，他呢開始要求說，軍工企業，我給你3週的時間，一共是21天，趕快加速擴產的方案把這些彈藥給趕緊的補回來。而在政治上，現在傳出呢，川普現在正在低調要求各界低調，要注意華府是不是已經開始找這些談判的出口呢？甚至美媒引述美軍的高層正私下尋找退場方案，是不是急着趕快結束這一場戰爭？有關於彈藥的這個問題，是不是已經打到美國吃不消了？呂艦長怎麼看？其實這個伊朗打了這麼長一段時間那我們來看美國的彈藥庫存為什麼被消耗成這樣？因為在短短的4年之間，其實美國已經經過3次消耗。第一次也就是我們看到3年之前繁榮衛士，也就是在紅海行動的時候，美國已經被消耗過1次了。那第二次也就是我們看到去年的有關於12日戰爭的時候，那也是那個對於伊朗，那伊朗已經又消耗1次，那最近一次也就是今年2月28號的這一個美國啟動的戰爭又消耗了1次。可是美國這樣的消耗，他卻發現了另外一件事情，也就是他怎麼打好像伊朗都沒事。那不是伊朗沒事，而是伊朗採取了一個正確的選擇，讓他的各型的防空飛彈或者是對地攻擊飛彈處於一個非常低的水準。不用講別的，以 CSIS 來計算的話，我們上個禮拜特別談過有關於愛國者的庫存，在今年2月28號之前原來有2330枚，可是打到4月的時候只剩下1030枚，但是到現在它可能只剩了759枚。這個就是剛剛歷史哥特別講到的，有關於現在為什麼美國想要叫這一個烏克蘭，你來做愛國者，因為烏克蘭有十足的動力想要做愛國者，除了他自己防空之外，他也想要透過這一個方式加入美國的一個軍火供應鏈裡面。是，那這是一個部分。那至於說他要求這一些其他的這一個軍火公司，那原來的我們看到這個老牌的洛克希德馬丁、波音或者是這一個雷神公司都沒有辦法應付現在川普的這個12週的要求那結果新一代的那就開始崛起，例如說我們所看到的梭魚500的這種巡弋飛彈，那它的彈頭呢45公斤，可是它可以飛926公里。雖然相比這個戰斧巡弋飛彈的1600公里的話，它其實射程並不遠，但是呢，對於美軍在這一個無論是烏克蘭或者是現在在這一個伊朗夠用了，他們覺得現在夠用就好，他們稱這個叫做 low cost， 也就是廉價或者是低價的各種飛彈。那另外呢，他們還有用另外一種就是鏽蝕匕首，那它這一種也是對地攻擊的飛彈。那美國想要透過這種解決它現在的燃眉之急，但是實際上來講，伊朗不同意。好，所以一方面我們也看到美國現在彈藥庫存這麼的缺乏，自己都自身難保了。所以呢，現在波灣國家是不是自己也要想辦法自立自強呢？我們要來看到一個全新的中東安全格局，現在等於正式成型因為最新消息，我們來看到了3個國家，畫面 CG 上我們可以看到這3國，包括了土耳其、沙烏地阿拉伯、巴基斯坦。在本周末而已8月7號簽署了這個叫做共同防禦協議。核心內容有點像是北約的第5條集體防禦，就是說只要其中一個國家受到攻擊，就會視為攻擊3國。那這3國的組合也非常的有趣。第一個，我們看到沙烏地阿拉伯有錢有能源，土耳其最厲害的是它的軍事工業那還有北約的經驗，巴基斯坦擁有核武。這3個國家靠在一起，也代表說他們不再相信美國可以保護他們。那剛好這3個國家呢，中國大陸近幾年也都
持續的深化跟他們的關係，甚至3月份的時候還跟巴基斯坦提出了中東的和平倡議。有一個說法是說，美國在中東的霸權地位等於被中國大陸給取代，可以這樣解讀嗎？那楊老師怎麼看？美國在中東的霸權地位沒有被中國取代，但是美國把自己給玩掉，玩小，不再是獨家主導整個中東的地緣政治秩序了。那尤其這些區域的內的強國自己開始組成集體防禦聯盟，所以這個麥加協議啊，其實它就是一個以集體防衛為名的，就是三國之間啊的，就是等於叫做軍事聯盟體系。如果你說跟北約做比較，我覺得它有70%就像北約了。尤其北約就是華盛頓條約的第5條裡面，就是相互的防衛，彼此幫助對方。那這個裡面就存在。同時呢，它也有設一個叫常設的協調機構。那這個設在沙特阿拉伯，在沙特，它設了一個就是這個麥加機制三國軍事防衛聯盟的，就是秘書處。同時還進行相關的軍工產業的合作，那以及呢國防技術移轉和情報共享。所以唯一跟北大西洋公約組織 NATO 最大的差別，就是沒有一個境外大國參與到這個裡面，而且這個境外大國就指的是美國了，對，還在大家的國家裡面駐軍。然後呢，也當然因為駐軍，所以呢北約還有一個叫做就是指揮中心指揮協調中心，那這個東西沒有。你可以想象，將來如果麥加協議是跟俄羅斯還是跟中國大陸又簽了一個共同參與到，然後呢，中國還是俄羅斯的軍隊進入到這些中東國家裡面駐軍的話，那就是被取代了。是，所以我覺得現在並不是說被取代。那它最大的特色是什麼呢？我倒不覺得是對伊朗的一個嚇阻，這有這個效益是沒錯，因為沙特阿拉伯跟伊朗之間過去是世仇，可是事實上前幾年他們也修好，也建交，那是在中國大陸的協助之下。而這一段時間呢，從2月28號開始到就是現在為止，伊朗雖然有攻擊很多海灣國家，但它主要是針对美軍基地。你看，他沒有去打那些海水淡化設施，他沒有打太多就是能源設施，他也沒有打那些城市或者是這些金融中心，所以他主要是針對美國在這個海灣國家的這些設施。甚至他列了一個，就是在一些西方的資料中心，還有川普投資的那些大樓，對，但是沒有真的打。所以呢，我是覺得這個麥加協議我們如果用台灣話講，什麼意思嗎？賣過來加了，你知道嗎？叫你美國不要來了。其實簡單的說，就是安全去美國化。安全去美國化。同時呢，它也避免未來出現權力真空。為什麼？因為美國開始被迫這個退出，或者被迫減少在這邊的影響力，那同時也避免大國在這裡面開始做競逐，所以彼此之間三國將來我覺得可能會有第4國、第5國在這個區域裡面在這個區域裡面，所以我是覺得中國的戰略影響當然是擴大，因為你想想看這3國，尤其巴基斯坦跟中國的軍事關係，那土耳其和沙特阿拉伯都有購買中國大陸的就是軍事武器，所以戰略的影響是擴大，但是並不代表它取代美國的地位，而也不要認為美國就完全消失不見，它在這邊只不過是失去獨家主導的影響力，還是有它一定的就是影響存在的空間。不過呢，不再是他個人美國這個一國絕對主導了。好，謝謝楊老師。那我們休息一下，馬上回來。觀眾朋友們，我們要開會員頻道啦！因應呢美中、中東還有印太的亂局，你看到的是新聞，我們看到的是背後誰在操控這個世界。加入會員可以取得獨家視角的通行證，你將優先取得更深的觀點判讀，包括了核心真相分析、歷史脈絡拆解、局勢推演邏輯。同時解鎖會員勳章、優先互動權、問題解析、幕後花絮，支持我們制作高品質的影片。點擊下方的加入鍵，一起成為戰友吧！我們會員頻道見。好，接下來科技戰我們要來看到的是美國封鎖晶片，可以說現在是失算了，因為呢，中國大陸現在在鄭州這邊啟動的是10萬卡的 AI 大算力等一下來特別關心中國現在科技反攻，另外一方面在
出口相關的這個晶片的部分狂飆，尤其我們來看到出口的部分，7月順差甚至破了1000億元大關。今天就這些議題，我們會做深度的剖析。來看到中國是真的被美國的科技圍堵給卡住了嗎？因為我們要來看到一個最新的一個貿易數字，中國海關特別公布的，在今年的7月份，以美元計價的出口比去年同期還暴增了2%哦。進口的部分也有一個很好的表現，而且是達到貿易順差超過1000億美元的。那麼重點來了，這一次出口表現最好的就是被發現是落在這些高科技產品的出口。超過了40%的一個幅度，尤其在半導體的出口，更是在全球對他們的出口的部分是直接翻倍的。從出口的產品我們來做分析，中國過去賣的可能是一些，比如說比較低附加價值的，像是服裝啊、家具、玩具、日用品，但現在不是這一些了，是哪一些呢？都是跟高科技產品有關係，包括了有中國大陸出口的晶片、電池、電動車、機械設備、伺服器等等，甚至是 AI 的這一些基礎設施哦，代表說中國現在已經從世界工廠往這些高科技供應鏈出口中心來快速的做轉型。那中國出海的方式，其實呢，我們現在看到也已經轉變了哦。那麼過去是中國製造，直接可能會出口給美國，現在中國企業會把它的技術啊、產能、供應鏈、工廠直接搬出去，包括前進東南亞、中東、拉丁美洲，那透過這些國家再重新布局。歐美媒體其實現在也蠻擔心的，他們認為說中國衝擊2.0已經到來，形容這一次中國大陸的出口大爆發。楊老師怎麼解讀中國高科技產品現在全球大賣的這樣子的一個現象？我也贊成，中國衝擊2.0已經來了，這叫做 China Shock。那為什麼它是2.0呢？因為在差不多10年前或者更早的時候，他們說中國的便宜商品、消費型的商品其實席捲全世界，因此呢，這個是所謂第一階段的中國衝擊，也就是這個大量的商品進入到全世界的市場，所以美國才開始對中國進行貿易戰。那你看，經過這個10多年過來哈，這個中國衝擊2.0。在首先是看到今年它這個1到7月中國大陸自己公布的這個數字，也就是說這些科技產品其實佔將近這個絕大部分。然後呢，這裡面包含就是中間商品，還有這個資本財的這些商品，那但是呢，你看另外一個數字哦，其實麥肯錫提供另外一個數，就今年的1到5月，中國大陸消費性的商品增加出口只有2%，所以。它事實上，這個當然是比例上而言哦，對，也就是說，它還是一個出口的主軸，也在增加，但是增加的比例很小，而主要的增加呢，都是科技產品。那科技產品很多是中間商品哈，你像是零組件啊等等之類，因此这裡面第一個我們看到就是它這個產品的結構的變化，那第二個就是它還持續的增加它的貿易額，也就是它已經是夠大的一個就是最主要的世界市場，因此呢。它現在變成什麼東西呢？變成世界市場的市場。什麼意思呢？它的整個供應鏈拉長了。我們剛剛看的這個報道哈，西方的媒體總是喜歡把自己抬得比較高一點哈。也就是說，哇，他跑到東南亞去這個設廠，因此他們的目的是要從東南亞做轉口這個外銷到我美國來或到歐洲來。錯了。他到東南亞就是到東南亞，是，而且到東南亞可能是布局全世界，那也一樣到非洲、到拉丁美洲。這裡面不要忘記哦，從大概是10年前的貿易戰開始到現在，尤其這幾年，如果中國增加的是科技產品的話，那這些大部分的科技產品是不能賣到美國去的，比如電動車不能賣美國去，比如說電池不能賣到美國去，光伏這個太陽能板不能賣到美國去，對美國市場是除外。而還可以這樣子大量的增加比例的增加，所以呢，就呈現出所謂的中國衝擊2.0，這個已經是對於就是尤其是傳統的歐洲、日本跟美國市場的影響是很大。但換一個角度而言，它其實是對全球南方國家的這種拉抬，也就是讓它很快的容納到整個國際貿易體系裡面來，享有比較。就是先端的，不管是消費品還是科技產品，而在它那邊呢，也能夠跟中國進行貿易。那另外一個我們看到就是一個數字，就是上個禮拜日本的文部省，也就是日本的教育部了，公布了一個就是整個2026年為止，那它的重點放在2024年，
各國的研發費用的這種提升，在2024年，中國的研發費用如果用日元来算的話，已經達到97兆美元，而這裡面有將近70%是民間的企業，超越美國，美國是92兆，日本第3是22兆，德國是18兆，所以你光看是研發的這個費用哈，在這個絕對的數字上面，中國已經都超越美國。那更看出在之前連續將近7、8年來，中國的科研的文章的數量，以及到後來是比較具有影響力的文章的品質指數，他們叫做自然指數 （Nature Index）， 其實都已經很老早的超越美國，而且甚至是超越美國加歐盟加日本的總和。從這裡面看到，就是中國大陸在這個科技產品的研發，跟就是產業鏈、生態系，還有呢整個貿易的這個結合上，是快速的主導整個過去這段時間貿易形態的改變，而它很快的把全球南方拉進到整個全球的這個科技產品的供應鏈裡面來。這是過去在西方國家的科技發展跟經濟發展過程當中我們其實沒有看到，它通常把夕陽產業才轉移到亞洲來。那根本不可能進入到就是東南亞或者是非洲、拉丁美洲，而在現在你看到的是整個市場已經開始做很大的轉变，美國反而越來越像是一個孤島，把中國大陸的商品或者是在其他地方做的中國大陸的商品，把它禁止進入到美國，反而美國市場變成一個孤島的市場了。好，所以我們看到中國大陸的高科技產業不斷的向外去擴張那麼也受惠了這些國家，包括了這個全球南方的國家，同時也增加了研發的費用。那美國看在眼裡，我們剛剛也說了嘛，進一步再對中國大陸實施更多的科技上面的制裁。這一次的制裁同樣不只是針對於中國大陸，還是只要呢這些勢力有往相關的海外中國大陸外面的這些海外勢力有延伸的話，它都要開始做制裁。所以包括了中國企業總部在海外的這些子公司都沒有辦法取得美國說的這個 AI 的高科技晶片，還有這個算力的後門也要一起把它給堵住。就連是輝達的亞洲客戶也會經過更嚴格的審查。所以中國大陸現在呢換一個打法，今天我們要來特別看到它這個打法是在這個時候，中國大陸曝光了它的第一個全國產10萬卡的 AI 超級計算集群，這個叫做曙光8000，而且正式的接入國家的超算網路了。那麼現在已經選好地點，就在鄭州來進行投入運行，主打科學計算加上智能計算的融合。那麼中國主要就是因為它要跟美國走一個完全不一樣的路他認為說單顆國產晶片比不上輝達，那接下來中國大陸用的方法就是集結更多的晶片，還有集群他們的系統工程來彌補差距。好，專家指出，這一套新的算力每秒巔峰時的計算能力換算等於全人類可以持續計算200年，這是來自於專家的最新估算。那麼它如果拿來做一些大語言模型的訓練的話，尤其是針對這種萬億級的參數大模型的話，說這個訓練時間可以從1年快速的縮短到只要半年的時間。那艦長怎麼看中國大陸的科技戰？現在其實從算力、能源，甚至到這些稀土等等全面開打。其實剛剛楊老師特別告訴我們，也就是美國自己變成了孤島，那個是因為他們也就是從川普1.0的時候開始，從這一個貿易戰到科技戰，甚至到晶片戰，想要透過這個小院高牆把中國大陸圍起來，那讓中國大陸呢只能夠停留在這世紀初的時候，也就是專門做一些附加價值很低的就像剛剛主持人所形容的，例如像紡織或者是代工的這些產業。可是中國大陸它的一個雄心絕對不是僅僅如此，它是躍居世界的，可以跟美國一起競爭，而且可以一起競爭的話，你必須就從科技上突破。可是科技真正的問題在哪裡？科技真正的最前沿的問題是在能源也就是如果你的電力不夠的話，你其實是沒有辦法進行這些無論是算力的部分。那
從製造一直到我們講到說，進行這個計算，通通都是問題。所以如果我們來看啊，那剛剛講到的鄭州，那是我們講到的華北的部分。那如果我們來看到華南的部分呢？那華南的部分我們所看到的其實是廣東。廣東這個部分，我們看到這個大灣區的部分，我們可以很驚訝的發現了，它的一個真正的一個資料中心是在韶關，而不是在我們認為可能是廣州啊，可能是香港啊，或者是也有人猜想是在深圳，其實都不是，其實是在韶關。為什麼？因為整個中國大陸它的這一個資訊動脈的來源是從韶關，然後再一路的經過這個深圳，然後到香港。所以最好的方法，也就是大灣區所有的資料通通送到韶關，然後透過韶關這主幹，然後再往北送，甚至那它的我們講到東數西算嘛，那也就是要跟西部有所搭配。那這一個部分，我們剛剛特別講到有關於電力的部分啊。那電力呢，其實是這個是目前為止人類科技必須要面對的問題。我們看到這個中國大陸對於電力的部分，已經整個的一個開發超過了美國，也超過了歐盟。那超過這些真正的原因，不是只有煤電而已。事實上，無論是太陽光電，或者是風力，或者是水力，都扮演了一定的角色。好，謝謝艦長。所以中國大陸現在出了招，除了剛剛艦長幫我們特別提到的這個全國產10萬卡的 AI 超級算力集群之外，我們看到它現在也掌握了，特別是在晶圓製造裡面這個非常重要的一個晶圓代工的一個階段哦。特別我們來看到2026年光是第一季的營收有一個非常好的表現，全球10大晶圓代工的營收排名，中國大陸有3家企業現在正式的擠入在名單當中，而且我們要看到都是跟這些很強的企業比。首先前3名來看到，包括台積電跟三星，之後就是中國大陸的中芯國際，那華虹現在排名第6。合肥晶圓現在排名在第8。川普希望產業鏈去中化，真的有這麼容易嗎？那奕修又怎麼看？這個中國3大晶片廠，這個雙進入到的就是都進入到全球前10啊。其實，除了這個芯片廠之外呢，還有什麼？就是最近很夯的長興存儲，那另外還有長江存儲哦。當然，他們2個所在擅長領域是不一樣。長興存儲主要是 DRAM 嘛，那長江存儲是那個。在 SSD 就是我們講那個 NAND 的這一塊啊。那不管怎麼樣呢，他們的這樣的一個這個成長啊，很明顯是中國大陸現在應對美國的壓迫之下，這個進口替代，它是做了長線的一個布局。而且我們可以看到，他們都不是現在才開始，也不是說中美貿易戰才開始，而是早在這個很早之前哦，可能就是在這個10年初期到中期的時候，他們其實就已經陸陸續續做了很多的一些工作。因為最近長興存儲的老闆的一些故事也被翻出来啊，那就可以發現到說呢，他其實很執着想要做這個 DRAM 的部分。那長興存儲這次的大爆發，這個被很多人認為說是他的一個這個等於說是即將要炸裂之前的一個這個蓄勢待發的樣態，因為他現在只占到世界8%。但是問題是中國這個進口替代之後呢，很多的芯片包含 NVIDIA 它是進不來的。那反而在本土這邊呢，它有一個非常巨大的空間。所以現在雖然前3大我們知道是這個三星、SK 海力士還有美光，分別是韓國的2家跟美國的1家。那可是問題是，這個很可能在下一年度的時候就會來一個洗牌，可能它就超越了美光，以它目前擴產的一個速度，而且它已經掌握了快速擴產的一個方式。因為我們也可以看到說，在上海這邊已經產生這個所謂的 DUV 的一個量產版。那今年5台，明年可能20台。雖然 DUV 的量產版到它的一個成熟版會要走上一段路了，產能要經過一段時間的爬坡，但我們可以看得到說，這個中國大陸在從世界工廠轉型成這個世界的這個工廠的供應鏈，它是下了極為巨大的決心。因為世界工廠你可以是代工廠你可以是組裝廠但是你要做供應商，那你就必須提供關鍵節點的能力那它是非常充分的抓到這一個窗口那這幾個窗口包含第一，這個成熟製程的缺口不斷在擴大，
因為不是所有的產品都要用到先進製程，但是先進製程必須非常重倉的投入，所以呢，這個台積電在等他們的這個資本投入的關口，它都往先進製程2奈米、3奈米的地方去了。然後就這個成熟製程沒有，那我就進入到這個成熟製程，而且我不會被你卡脖子，然後我就造成了大量的現金流，所以就可以來提升再回補的產能，這叫量變產生質變，那質變又回補到量變，所以我想這個是整個策略非常精髓的一部分，所以我是相當看好中國大陸未來科技業的一個發展。美國的產業去中化，可能就算辦到了，那反而是自殘的狀況，反而是中國的產業去美化。可能做的會比去中化快的更多，而且更好。好，謝謝一休，謝謝。那我們休息一下，馬上回來。觀眾朋友們，我們要開會員頻道啦！因應呢美中、中東還有印太的亂局，你看到的是新聞，我們看到的是背後誰在操控這個世界。加入會員可以取得獨家視角的通行證，你將優先取得更深的觀點判讀，包括了核心真相分析、歷史脈絡拆解、局勢推演邏輯。同時解鎖會員勳章、優先互動權、問題解析、幕後花絮，支持我們制作高品質的影片。點擊下方的加入鍵，一起成為戰友吧！我們會員頻道見。美國現在呢，跟中國大陸打的科技戰哦，它的 GPU 都堆好了，但是可能接下來會敗在一片晶片的晶圓上面。怎麼說呢？因為中國大陸現在另闢的這個叫做 AI 光戰哦，靠的就是這個原材料磷化銦，成為下一張稀土的王牌嗎？歡迎觀眾朋友們留言跟我們做互動。如果您覺得中國大陸這一次打的這個牌哦，磷化銦能夠掐住美國在 AI 上面的晶片咽喉，留言寫1；如果你認為不會，留言寫2，我們一起做互動。現在來看到呢，大陸的 AI戰打不夠，現在把戰場拉到今天特別關心的光。美國呢，我們都知道它長期以來透過 GPU 啊、先進製程要封住中國大陸的 AI， 但是現在中國大陸祭出的這個致命王牌，就是我們今天要特別來談的磷化銦這個致命王牌。好。在 AI 的軍備競爭的一個勝負，就是你有了 GPU 之後，能不能把千萬張的 GPU 產生的海量資料給高速的傳出去？這靠的其實呢就是磷化銦了。簡單來講 ，AI 要跑得快，不只是 GPU 要算得快哦，你要透過這個光把這些海量的資料給傳出去。而中國大陸現在在它的這個磷化銦的限制之下，我們要來看到市場特別做了一個評估，說磷化銦跟雷射的晶片現在的產能已經排到要到2028年才拿得到，而且呢，我們看到它價格不斷的暴漲哦。現在呢說這個1年之間價格已經暴漲了250%哦，這光是這個6寸的磷化銦的晶圓的一個價格哦，來到了一片大約是$5000左右。那包括了相關的這一些從材料、晶圓到傳導類的雷射光模組，甚至是 AI 中心，它的價格也都在大幅的飆升當中。而且重點來了，大陸現在掌握的銦的生產量達到全球的產量達到了70%，也難怪美國現在會這麼的緊張了。而我們要特別看到的是，已經有影響到的美國企業，也就是在做這個磷化銦的基板的市場，主要現在是2家，一個是日本的住友電工，另外一家就是美國的 AXT。但是呢，現在對於 AXT 來說，他們很煩惱的原因是因為他們的磷化銦的基板是在中國大陸生產的啊，所以呢，他們業者就在喊苦啊，就說現在呢，他們最擔心的事情就是無法取得中國的出口許可了。那這代表什麼意思呢？如果接下來美國沒有足夠的光通訊的元件的話，就算他們有幾萬張的 GPU， 可能也只是變成了一個算力的大塞車的一個情況會發生。磷化銦真的能夠成為 AI 的一個新的命門嗎？會不會是中國大陸繼稀土戰之後，下一張對於美國 AI 發展很重要的材料王牌？楊老師怎麼看？磷化銦它是一個3、5類的，就是化合物半導體。那因為它的特性哈，所以呢，它其實已經不再是單純過去這個光傳組裡面的材料，它現在已經變成整個 AI 產業裡面重要的環節。因為當黃仁勳講到5層蛋糕的時候，第一層就是電力，第二層算力。那這個算力不是只有 GPU， 好，那現在問題是 GPU 跟 GPU 就晶片跟晶片，甚至伺服器跟伺服器之間的傳輸，那要透過光。對。
不能透過只是銅，為什麼呢？因為傳統的銅線的傳輸大概是在800G 到1.6T，那這樣子太慢，嚴重的訊號的衰弱到這個比較就是尾端的時候呢，所以呢，你就必須要透過光收發模組或者是 CPO 的這個封裝這個光學，所以磷化铟在這邊就是一個關鍵的這個材料啊，晶片。那因此呢，它具有不可替代性。而中國大陸擁有現在磷化铟的70%的產能，那全世界其他你像是美國、日本這些主要這個磷化铟晶片的這個廠商，它的廠也都設在中國大陸。那所以當它要出口的時候呢，就會面臨到中國大陸這個出口的這個管制，所以就變成就是現在這價格一下子飆高到250%。對，那現在美國跟西方國家的做法。一個就是說，在這個原料的開發上面，就跟在稀土或者是其他稀有金屬加鍺一樣，去開發新的這個原料，在中國以外的地方。另外一個呢，就是在中國以外的地方去做就是這個磷化铟的廠。那可是呢，問題是整個過程當中，其實這裡面原料到製程到技術，仍然還是在中國大陸，而它最後還是有一個出口管制的這種限制。所以價格高是一個，那現在美國跟西方的做法是希望能夠去去風險化，或者是說增加對這個投資。那但是短期呢，你短期來不及啊，就是緩不濟急。對。那長期能不能夠真的去取代呢？其實也會有一個什麼問題呢？成本問題。也就是說，你在海外所開設的廠，或者是礦產到製造的這些廠，其實仍然是成本。相對比中國要高很多。中國現在已經是非常成熟，所以為什麼這些海外的廠，包含是美國的 AXT 哈，然後呢，或者是像日商，有像是日鑄等等之類，那他開始為什麼以前一定要在中國選擇？因為成本的考量，以及在中國的整個生態系跟技術的考量，所以這個時候的出口管制，那出口管制它中國大陸不會針對所有的其他的國家啊，它主要。如果你要針對美國的話，它這是未來一個選項的可能。目前還沒有採取這麼大的，就是說出口管制。目前只是單純市場上的，因為需求量高，所以呢價格變高。那有沒有可能將來變成一個出口管制的項目？我覺得是存在的。所以呢，這就你就看到，就中國大陸在整個基礎的材料跟最上游的這個掌控，這幾十年來的投資跟建構它的整個體系，以及發展相關的技術跟生態系，其實現在你就看到它對於整個現在的科技 AI 產業的影響。好，所以就是接下來要看中國大陸會不會對美國祭出一個更大的一個科技報復戰，那會直接影響的就是剛剛楊老師也幫我們特別提到的這一間美國的企業哦，那它在中國大陸生產的磷化铟的晶片，也就是 AXT 了。最讓他們擔心的是，因為它才剛要砸下6.3億美元來擴產，但是現在可能面臨到的事情是，它根本拿不到這個材料，那到時候要怎麼樣出貨呢？那同樣的問題也特別請教奕修又怎麼看？是不是磷化铟是繼稀土之後，中國大陸的掌握另外一張很重要的 AI 的材料王牌呢？你怎麼看 ？AXT 哦，它雖然是總部設在加州的佛蒙特了哦，那但是它事實上它的工廠跟產線幾乎全部都在中國大陸了。那它在中國大陸用了一種跟中國企業深度綁定的方式，因而它可以在關鍵礦產上面扮演如此重要的地位。例如說，它跟中國合資的企業叫精美啊，這個 JIMNEI 啊，大家可以查這些精美啊，精美提煉廠呢，它負責的高強度的鎵跟鍺還有铟的這個提煉，所以它的都是關鍵的稀土礦產。那因為在這裡面呢，它還跟這個所謂的這個原材料的廠，它進行合資，所以呢，在铟上游有相關有10家企業都是跟它做深度的垂直整合啊。另外呢，它所提供的這個就是以磷化铟為基板的，就是這個芯片哦，它是掌握呢是世界35%哦。這個第2名是日本的住友，但是大家也知道日本住友現在被卡得很慘哦。對，那它當然沒有被卡，但是它有一個問題是壓單，因為呢。現在這個出口許可證的問題啊，從2025年2月開始呢，這個市場上就像剛剛老師說的，它的需求量上升了，但是它的可允許出貨量沒有上升，所以價格暴漲。所以光是今年第1季度哦，
它的營收暴漲了164%，非常誇張的數量啊。那衝上了4760萬美元哦，史上第一啊！光是磷化铟單一個產品哦，就佔了3070萬美元，毛利率暴增到45%，直接轉虧為盈。所以大家也可以看得到，以前這種企業事實上還虧錢呢。因為它其實作為整個芯片產業鏈裡面，它雖然是個關鍵的這個部件，但是呢，因為它的技術的含量也有一定啊，但是它相對來說。它比較不是那個原本不是最關鍵的那部分，但是隨着 AI 晶片的一個形式的變化啊，比如說現在呢，這個台積電的 CoWoS 啊，這個它的堆疊的技術，它裡面的熱傳導問題，如果你再採用傳統的銅線或者其他金屬來傳導的話，那相對來說你的這個大家知道傳電它是會有熱損的嘛，那你的熱損高，但加上你是做這一個先進封裝是做立體堆疊的話，那熱量是高的不得了，散熱現在已經成為所有做這樣 AI 晶片廠商非常頭痛的問題啊。但如果你說，比如說你用黃金之類更好的導電體，但你的成本又居高不下，所以像磷化铟這樣子非常特色的這樣，它可以做光電傳導的一個機載的一個部分的話，它就非常的好，因為它可以做出這樣的一個產生。但現在的狀況是這樣，它算是美資，然後跟中國產業鏈深度綁定。但是問題是在出口這個地方沒有放寬的情況之下，大家都拿不到貨，或拿到的貨比例都有限度。那現在有個改善是2026年的中旬之後啊，開始有所在出口許可證方面有所加速。那原因也很簡單嘛，因為什麼？因為習川見完面之後，事實上就有針對一部分來進行的這個釋放的一個狀況啊。是。那因此我們可以看到，剛才您提到最大的關鍵就是。這個是不是在芯片霸權裡面呢？晶片霸權裡面很重要的一個關鍵節點，沒有錯。中國大陸現在就是抓住了很多關鍵節點，而且呢，即便這個生產的企業不是純粹的中資，它依然可以透過相關的這個出口的程序、出口產業鏈的方式，它可以去進行它的一個限制。這個啊，在短時間之內，因為沒有可取代性，這是最大的問題。最後補充一下，這個铟哦有一個特色，它呢主要是鋅的半生礦。但是全世界大多數的國家呢，它在這個都把它當礦渣給倒掉了。為什麼？因為它非常的分散，很難富集。而中國大陸因為常年有這樣的在這個稀土這個精煉部分的這個專利跟這種科技的優勢，所以它能夠變成全世界上70%的這個铟都掌握在自己的手上。這個呢，我覺得後續的這個發酵的威力只會更加強大。好，這是中美科技戰，我們看到從最上游，中國大陸掐住這個上游的原料，就是磷化铟的這個王牌哦，現在持續的發酵，對於後續的影響還要再持續的做觀察。不過呢，我們看到另外一場戰爭是已經爆發的是。到了下游的有關於記憶體的晶片哦，現在我們也知道嘛，這個 AI 快速的發展，所以呢，全球的記憶體開始非常的吃緊。那現在很需要記憶體晶片的，就是美國的這一間科技巨擘蘋果公司了。蘋果公司呢，最新消息，之前是想說，蘋果有在想說，是不是之後要來用長興存儲的晶片，而取代包括了它之前常常用的三星、SK 海力士、美光的這些廠商。那它現在呢，最新的消息是已經在測試了哦，中國大陸長興存儲的 DRAM， 而且他說，接下來大陸的這一些 DRAM 的晶片可能會用在他們的產品，包括了 iPhone 跟包括了 MacBook， 那所具的意義是不是代表說，他們蘋果公司已經非常的相信中國大陸晶片的一個品質，還有良率，甚至是當然了，成本優勢是絕對存在的。那艦長又怎麼解讀呢？我相信啊，果粉們早就已經有了這個心理準備，也就是在下個月9號這個產品發表會的時候，要推出這個iPhone 18哦。那可是呢，現在所傳出的就是 iPhone 18要大規模的調價，那漲價的過程當中，大家吃不消啊。有非常多的達人或者這個3C的擁有者告訴大家，iPhone 18買不起就先買 iPhone 17。但是我們大家即將在台北時間的明天早上，我們就會看到 iPhone 17先漲價。為什麼 iPhone 17即將先漲價呢？也就是我們剛剛所提到的，有關於這一個要開始測試長興存儲的這一個 DRAM 的部分，因為 DRAM 現在全面的在大漲價，那這個問題在哪裡？在於我們剛剛所講到的幾家廠商，例如說美光，例如說這一個三星電子，還有 SK 海力士，他們去做了另外一種
賺更多的，也就是我們講到說有關於那個 HBM 這個高頻寬的這個記憶體，以及 DDR5 的這一個標準的這個記憶體。可是呢，問題在哪裡？問題在於我們現在所使用網通傳輸，無論是 AI 或者是我們大家使用的 iPhone， 它需要的是DDR4的這一個我們講到這一個記憶體啊。這個記憶體我們剛剛講的3家公司都不想做，因為他們覺得這一個價格不夠吸引人。當大家都不做的時候，結果長興存儲接下來之後，它籠絡了大部分的這個市場。這也就是我們在看到 Michael Porter 所提出的武力分析裡面，中間有一個很重要的原則，叫做新進入者的一個威脅。他們這3家世界大廠沒看到這一個威脅，結果讓長興存儲有了這一個介入 DDR4 的這一個機會。那介入了之後呢，那其實對於 iPhone 來講，對於蘋果公司來講，它要先測試，那就它在現在已經在測試的過程中，它其實代表的是什麼？代表的其實蘋果已經在這一個價格上面已經動心起念了。好，謝謝艦長。那我們休息一下，馬上回來。觀眾朋友們，我們要開會員頻道啦！因應呢美中、中東還有印太的亂局，你看到的是新聞，我們看到的是背後誰在操控這個世界。加入會員可以取得獨家視角的通行證，你將優先取得更深的觀點判讀，包括了核心真相分析、歷史脈絡拆解、局勢推演邏輯。同時解鎖會員勳章、優先互動權、問題解析、幕後花絮，支持我們制作高品質的影片。點擊下方的加入鍵，一起成為戰友吧！我們會員頻道見。好，接下來我們要關心以色列現在不甩川普，共和黨的選情同樣是告急。現在面臨到的問題就是包括了美國的盟友都失控了，而且川普內部面臨的是民調崩盤，他這個時候急喚他的親信掌握司法部，是為了自保嗎？今天會做深度的剖析。好，川普現在面對的危機不只是民調問題，可以說呢，從外交上到內政，他一路都已經面臨了各種壓力，甚至現在更是燒到了司法體系的權力危機。川普上任以來，我們知道他有2大張王牌。第一張王牌就是說我要讓美國變得更安全，第二張王牌就是說要讓美國重新富起來。但是現在的問題是我們看到安全沒有穩住，經濟也沒有起飛，最重要的是盟友已經開始不聽話了。盟友是誰呢？也就是以色列了。我們要來看到以色列現在怎麼說呢？川普說他想要喊剎車，喊這個中東的時候，他想要停止這一場戰爭。但是呢，以色列現在呢，他開始有了不同的想法，也就是說，川普說希望解除這個哈馬斯的武裝把它包裝成終於可以結束加薩戰爭了，這樣的也代表說他掌握了一個歷史性的突破，主導了在中東的這個戰事，並且美方也提出了對以色列提出了15點的方案，要求說呢哈馬斯繳械來換取以色列的分段式的撤軍。沒有想到這個提議才剛出來，我們看到以色列是立刻否決了川普的提議，他說呢哈馬斯必須要先交出安全部的武器，摧毀地下隧道之後，他們才願意考慮撤軍。而且以色列方面還說，如果說這場中東戰事美國沒有辦法打下去的話，以色列願意單獨攻擊伊朗，甚至提出了這樣的選項。楊老師怎麼看？川普現在在外交上徹底失敗的意思嗎？其實一直以來，美國東岸的政治人物受到以色列還有猶太遊說集團以及這些金主的影響非常深刻。尤其加上在共和黨裡面比較接近福音派的這些，不管是政治人物還是相關的學者以及就是這些說客其實在以色列的這個問題上是非常堅定的支持以色列有錢有權，然後呢是類似相同理念。可是這樣子的關係在這次伊朗戰爭受到了最大的挑戰，而且可能會改變，也就是因為川普相信內塔尼亞胡說的，開始在2月28號對伊朗進行了斬首，然後全面的轟炸。其實從2月28號到4月7號，以色列也是參與轟炸的，以色列也轟炸超過1萬個以上伊朗的這些
設施標的，包含軍事甚至民間的。因此，在7月7號之後，雖然是美國單方的行動，但是呢，那個時候川普就已經了解他上當，他這個沒有聽他的將軍的話。其實1979年以後到現在為止，整個伊朗就是美國認為最大的中東挑戰者。但是為什麼以前都沒有打？不能打，而且打不贏。他所有的國家都打遍了這附近，阿富汗、伊拉克、敘利亞，包含加薩，他是支持以色列去打。那其他國家美國都有駐軍呢，除了巴基斯坦之外，為什麼在過程當中不敢去打伊朗？因為伊朗它有高原堡壘的地理優勢。它有在就是荷姆茲海峽這種地圖上臨界的地理優勢，所以他現在真的打下去了，他發覺上當了。上當了之後呢，他開始就對以色列、對內塔尼亞胡這個開始沒有耐心、不信任。但現在開始他要解決加沙問題的時候呢，提出了一個分階段讓哈馬斯可以去就是裁軍撤銷他的軍備的這個做法，內塔尼亞胡完全不接受。他發現到，這個是不是他10月3號吧？以色列要進行選舉的最後一個，他可以救他的一個浮木，那當然，在這個問題上，他會去跟美國產生不同的意見，甚至去爭議。那可是他會不會去再打伊朗呢？因為顯然美國已經不願意打。你看這2天，《紐約時報》就說了，美國的庫存的彈藥如果再繼續用的話，就不會在全球對中國跟俄羅斯產生足夠的威懾力。這根本其實是在找借口。也就是說，我不願意在伊朗了。至於威懾力與否，那根本不重要。所以現在美國不會再去打伊朗，要怎麼樣下車，要怎麼樣找出這個退出的機制。可是這個時候，以色列會不會去打伊朗？第一個，以色列如果打伊朗，美國絕對不會去跟着後面一起打。第二個，伊朗回擊打以色列的時候啊，美國也不夠足夠的這些飛彈防禦去幫助以色列。所以在這樣的情況之下，我覺得內塔尼亞胡不敢單獨的去打以色列。簡單的說，也就是飛彈防禦不足了。那伊朗現在很顯然的是，就等着你來打，等着你來打的時候，他就還擊你，整個可以削弱以色列的這些防禦，那甚至呢會造成內塔尼亞胡很快的下台。所以我個人是覺得內塔尼亞胡現在所表現出來是，還是希望抓到最後這一根浮木哈，也就在加沙問題上要完成他的政績，然後希望因此能夠去對這個選舉產生一些思維的影響。好，這個是我們看到現在美國跟以色列之間的問題。那川普對外是無法掌握住這個以色列的問題。那另外一方面，在對內我們要來看到他內部的一個最新支持度了。好，川普的支持度現在來到了新低35%，而且呢，民主黨在很多的領域上面是贏共和黨的，包括了經濟的治理、國會選舉支持度等等，都是贏共和黨的。甚至是川普引以為傲的國家安全跟經濟表現同時失守。我們先來看國家安全，美伊戰爭到現在有1/3的民眾是表達對川普的支持的，多數人根本不知道為什麼川普要打這一場戰。那麼經濟表現，70%的民眾認為經濟狀況不佳，而且民主黨已經將58個共和黨選區列為接下來他們要進攻的目標，其中12個原本都是穩定支持川普的選區的。接下來最擔心的事情就是11月份了，共和黨如果在11月的期中選舉失去了眾院的話，那麼民主黨主導就可能持續的調查川普相關他的企業啊、家族利益跟金主等等，這恐怕是川普現在最擔心的事情，會不會提前跛腳？那奕修又怎麼看？對，這個事情其實非常非常嚴重啊，因為川普的這個最強的牌，你如果說啊，民主黨跟共和黨差別在哪裡？美國人有一個既定印象就是共和黨比較會搞經濟，民主黨呢，他比較會搞這個社會的公平啊，因為大家知道，這個從傳統分類來說，雖然美國的政黨都非常的右啊，是對比於這個，對，不管是中國大陸或者是歐洲來說，都非常的右啊，甚至對比台灣的政党哈，因為在美國人裡面，他就不會出現像是我們這種健保類似的形式，對，但是呢，這個美國的一個特質就是，共和黨是非常重視小政府、自由貿易，然後呢，大家可以有這個美國夢，而這個美國夢是靠你只要敢拼敢搶，你只要勤勞、認真勞動，那你就有機會成功。這是共和黨給的夢嘛。所以共和黨這個優勢是長期以來的經濟牌的優勢，結果呢，10年以來首次，竟然共和黨把經濟牌給丟了。
這個根據路透社跟這個易索普第一季所做的民調啊，總結來看，10年來首次民主黨以37%贏過共和黨36%的經濟牌。那如果在經濟議題方面的你都輸的話，那你還有什麼可以輸呢 ？Yeah，you are nothing can lose。但是問題是你輸光了，you lose everything。然後呢，更慘的是68%的選民認為川普啊沒有放他的專注度在家庭經濟上，因為燃油價格瘋狂暴漲，而且這也要專注在一個點，美國人是世界上最消耗燃油的國家，他的國民因為第一個美國國土非常的大，第二個美國國土分裂很稀疏，所以他們很常住在一些小鎮上，他得開車開個20-30公里，就只是去這個沃爾瑪或者是這個鎮上的，甚至都不到沃爾瑪，就是鎮上的一個雜貨店grocery store 這種的就去買東西。然後他們很喜歡開皮卡，為什麼？因為皮卡一載1個禮拜，回家呢，他們家的冰箱不是冰箱，他們是有大冰箱、大冰庫，還有冰窖這樣的這樣排列組合。然後車庫裡面可能還放着這種可以冰東西的一些相關的一些設備，來儲存他們的家用物資。但是你現在把那個燃油調那麼高，他們每天都要開車的，他們每天都要消耗燃油，還有他們很愛搭飛機，他們高鐵也不發達嘛。所以這些東西都直接掛鈎到他們的日常出行的裡面，這也是這一次啊，這個川普非常痛苦的地方啊。那所以呢，你剛才問的第二個問題就是說，民主黨如果回到眾議院，那怎麼辦呢？我認為川普現在最大的問題就是，只要期中選舉一過，這個川普成為跛腳總統的機會，不是說沒有，而是根本就是。好，所以川普現在的這個危機是巨大的，而且呢，這可能還關乎一個事情，就是中美關係會不會因為他跛腳又有所改變？這一點呢也是讓大家所這個關注的。不過在此之前到11月選舉的時候，基本上我們可以看到中美關係大概會是近年來最好的時候。然後呢，美國人大概會是近年來最痛苦的時候，因為川普不可能立即改善美國人的經濟。那美國人的這個貧富落差會更加的拉大。那所以短期之內呢，這個問題是無解的。好。所以我們也看很快11月就即將到來。如果說真的到時候民主黨拿下眾議院的話，也是川普的噩夢，可能會提前跛腳。那現在呢，他是不是已經預想到可能會有這樣的事情發生了，所以要來干預司法體系呢？因為我們要看到的是最新的一個消息，他把自己的前私人律師送進了司法部。這位是誰呢？他叫做陶德·布蘭奇。最新消息以50對49票驚險通過參議院的表決，正式的出任了司法部長。在這個投票的期間，有一件事情很弔詭，就是2位共和黨議員跑票，表達了對川普的不信任嗎？怕是說，如果到時候民主黨掌握了眾議院，下一步就可能針對川普他的個人的私事做調查。那是不是川普現在送了自己的律師進去，有包庇的嫌疑呢？艦長怎麼看？可能不只是包庇，還可以先看到底司法部上面有多少的證據啊？那我們現在大家比較有興趣的是哈伯斯坦案啊，那但是真正會影響川普以及他家族的未必是這個案子，而是這個從川普總統上任以來所存在的許許多多被大家懷疑的內線交易案。那這個內線交易案怎麼解釋呢？其實我們來看呢，最近的一個，也就是我們看到這個3月9號的時候，那個川普總統在接受這個CBS 訪問之後，那其實我們就看到了那個原油下跌，然後那個大家都通通的開始買進這個便宜的那個原油，但是呢，大家可以發現嗎？在早的這個6點29分，也就是在川普接受到訪問之前，你就看到了有人已經先布了空單。